第3套全国小学生广播体操，七彩阳光现在开始。扩胸运动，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。我的祖母是穿越女，来自现代。她说她的任务早已完成，留下是为了祖父。可后来，人都到齐了，你把方才的话当着孩子们的面再说一遍。怎么，你以为把他们都喊来就能逼着我改口？再说一遍能如何？我要纳嫣儿为妾，无论你答不答应。祖父为了祖母不染尘埃40载，如此深情也会变吗？弱水三千，我只取一瓢饮。你要求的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我答应你。瞧瞧这海棠花，我家夫人亲手绣的，旁人可没这福气。他为了救我，差点丢了性命，如今无依无靠。我若不给他个名分，我贺某人还算什么顶天立地的男儿？顶天立地的男儿，贺振山，你当真忘了当年娶我时立下的誓言？那都是几十年前的旧事了，你何必如此小气，非要闹得全家不得安宁？母亲生我时体弱，是祖母将我抱去抚养长大的。在大家闺秀都学琴棋书画时，她却教我完全不同的东西。满儿，记住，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什么都换不来健康。听话。恶俗害人，简直是封建肥迫。为了讨男子欢心，就要把好好的人累出病来。女子的命就这般轻贱，今后谁敢动满儿的身子，我定打断他的腿。也是那时，我才知道祖母来自一个叫现代的地方。她留下是为了祖父。你以前总说，若是对你不好，你就要离开。我专宠了你40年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往后莫要再宣扬你那些惊世骇俗的言论，好好给我相夫教子。婆母，这京城中的男儿，谁人没有个妾室通房？父亲这么多年，身边只有您一人，足见他对您的情谊。如今父亲难得遇到一个可心的，您就大度些。您是国公夫人，谁也越不过您去。母亲明明是这府中一生一世一双人的受益者，为何此时却反过来劝祖母忍让？伯父是祖母最骄傲的孩子，他自幼受祖母教导，思想标新立异，他一定会为祖母说话的。母亲，你也要为我们考虑考虑。我马上就要入阁了，可您知道同僚在背后如何议论？都说咱们贺府女子当家做主，否极四臣，不分轻重。好一个入阁！你呢？你也是这么想的吗？婆母，纳妾也确实不是什么大事。我父王哪怕有8房妾室，庶子女10几人，他不还是爱重我母妃，对我更是疼宠。不然哪个女子能像我这般无忧无虑？哈哈哈哈！原来你们都觉得纳妾是对的，原来这么多年我才是个笑话。祖母，您做的没有错，满儿觉得您才是对的。老爷，姑娘，今晚那边已经叫了3次水了，可奴婢听守夜的说，全是做戏呢。祖父真是年纪大了，在这儿逞什么强？这戏演给谁看？不言而喻。放肆！国公爷，夫人容嫁妾身，您就把妾身送回去吧。左右不过是一条白绫，何苦惹得您与夫人离心？你给她敬茶是瞧得起她，她本是一介商户女，还整日湖州什么驿使来的风话，这么不识好歹，便让她滚回那个驿使去吧。我才是一家之主，不是她沈如何。都40年了，要能回去，她早就回去了。既然不喝敬茶，那就让她在自院子里待着，别出来了，谁也不准放她出来。满儿，如果祖母走了，你会不会恨祖母？祖母是天上鹰，不该做笼中雀，祖母该拥有自由。没了我的宠爱和管家权力，我看沈如何能硬气到几时。可笑他以为祖母孤立无援，只能留在他身边，却不知祖母已经筹划如何离开了。
满儿，我守了一辈子的家底，从今天起，全是你的了。外人只道祖父是权倾朝野的镇国公，却不知贺家百年爵位，竟是祖母用嫁妆硬生生撑起来的。贺家多敌站错了队，圣上震怒，爵位不保，我们全家都要上刑场了。来人，我今夜就变卖所有嫁妆，求见长公主疏通关节。只要我沈如何在，贺家就倒不了。如何？我贺振山此生绝不负你，定守着一生一世一双人的诺言，护你一辈子周全。他们争破头的不过是个管着柴米油盐的管家权，哼，谁稀罕那点上不了台面的烂摊子？真正能护得住自己的家底，祖母全放给你了。有这些东西傍身，就算一辈子不嫁人，你也能活得顶天立地。记住，永远别学那些深宅里闺阁小姐，为个男人要死要活。恋爱脑只配挖野菜。国公爷，此间再无牵挂，当归。如何？如何？如何？婉儿，再见了，走你自己的路，去看我没来得及看的海。如何？如何？我刚刚骤然心慌，竟觉得你要走了。我知你怪我纳妾，可你也要为我想一想。我们举案齐眉，相濡以沫40载，都是做祖母的人了，怎么还使小性呢？我已经给了台阶，既然你不肯下，日后便是跪着求我，也休想我再踏进这里一步。如今外头都在瞧国公府的笑话，咱们去劝劝母亲，一把年纪了，怎的如此不知轻重？弟妹，近日春伐，我有些倦怠，你继续说。如今都入夏了，哪来的春伐？国母眼底的慌乱，分明藏着事。国母这次闹得实在是过了，若惊动了宫里，咱们做儿媳的也落不着好。世子夫人，世子他带了个女子回府，还说要纳她为妾。哪怕他出身低微，也如我心中月光。堂堂金枝玉叶，竟连反驳都不会。祖母说的没错，恋爱脑只配挖野菜。祖父开了纳妾的先例，现在自己打不了自己的脸，可让个带儿子的寡妇进门，这简直是把国公府的脸往地上踩。夫人呢？怎么还没来？父亲，当初您纳妾的时候，儿子可是鼎力支持，还让云华劝说母亲。如今儿子也要纳妾，父亲不该阻拦才对。你在外面乱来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可你怎么能把他带回府？你当初求娶我时，明明承诺一生一世一双人啊！你是国公府的长媳，怎能这般不识大体？我眼看就要入阁，若被人发现养了外室，前程还要不要了？父亲纳妾时，你劝母亲那般明事理，我还当你是个贤惠的，没想到风水轮流转，刀不扎在自己身上，永远不知道。要你们请夫人，夫人呢？夫人让老奴传话，以后国公府的闲事他一概不管。国公爷既然是一家之主，自个儿看着办就行。当初父亲纳妾，儿子可是头一个支持。如今儿子效仿父亲，父亲怎好厚此薄彼？人可以进府，但那够西施的孩子，绝不准踏入国公府半步。你若非要带那野种进来，这世子之位，便让给你弟弟吧。儿子领命。娘亲，国公府不准孩儿进去，孩儿便不进去了。
是欺人吗？听说贺世子还要入阁，这样的人也配为官？这种家事都理不清楚，还想入阁？滚回去反省！臣罪该万死。早知今日，我说什么也不会劝婆母大度忍让啊。若是父亲当初没有纳妾，婆母就不会心灰意冷，贺志远也不会落到今天这个下场。满儿，你祖母最疼你，连你的2个哥哥都没你得脸。去劝劝你祖母，再这样下去，贺家的百年声望就要毁于一旦了。母亲还是把心思用在父亲身上吧，免得他像伯父那样带个豆腐修香回来。母亲为了顾宠，竟将身边的大丫鬟给父亲，却不知那丫鬟早与二哥私定终身。不过这与我何干呢？长45丈，宽20丈，9微12番，此等巨舰，若真能造出来，何处去不得？江爷爷，祖母督造的这艘朱雀舰要仔细盯着，不惜一切也要让这艘船出现在海面上。如何？满儿已及笄，该议亲了。好，你既然不管，那我这个当祖父的就管一管。姑娘，先抄10遍女诫，再去院里顶碗跪1个时辰。嬷嬷既来教我，自然该以身作则，不如嬷嬷先行示范，一同练习。皇家威严不容侵犯，嬷嬷若是做不到，又凭什么教我？我家姑娘金枝玉叶，若打坏了，嬷嬷担待得起吗？就不该让你祖母抚养你，整天看那些书有什么用？把你教得无法无天。夫为妻纲，父为子纲，女子就该老实待在家中，相夫教子。不让女子读书，无非是怕我们开阔了视野，不再被你们奴役，不再受你们压榨。你们是害怕女子反抗，有自主意识罢了。好，好得很。既然你这么有主意，那老夫便为你定下一门好亲事。平延郡王是皇家血脉，最重规矩，正适合可治治你这跳脱的性子。平延郡王，那是长公主独子，府中妾室通房无数，还跟花魁打得火热，满京城谁人不知？祖父这是铁了心要和祖母较劲，拿我当显摆权威的牺牲品。你这孩子，若早依着你祖父该多好，非要如此倔强，倒害苦了你。苦，我有祖母留下的底气，嫁入龙潭虎穴又有何惧？倒是母亲，你的嫁妆全给了哥哥们，如今连祖母留给我的也要算计。我这个女儿何曾入过你的眼？满儿，你祖母最疼你，她的东西想必都要留给你，你出嫁时带走一半就好，剩下的你总得为你2个哥哥往后的前程留些。母亲说的是呢，真可惜啊，若不是伯父执意要纳妾，也不会丢了入阁的机会。母亲还是别管我了，先去劝劝大伯和大嫂吧。听说大嫂原本想让大伯出面给母家弟弟谋个差事，如今大嫂闹着要回娘家。你这死丫头，牙尖嘴利，好好学规矩。东满，你哥哥邱维在即，这打点考官的银子还没着落，你那儿存着的祖母私库，先拿5000两出来应急。母亲，不是女儿不给，实在是前些日子给府里添置冬衣、修缮祠堂，那私库里的现银早已见底了。胡说！你祖母最疼你，肯定把大半辈子的积蓄都给了你，怎么可能才几天就没了？你是不是存心看你哥哥落榜？母亲怎能这样揣测女儿？哥哥若是高中，我也脸上有光。只是这账目都在这儿，若是不信，您尽管查验。我不看这些鬼画符，我就问你，今天这银子你到底拿不拿？现下真的拿不出，除非变卖祖母留下的那几件陪嫁古董。
可那是祖母的心头好，女儿实在不忍啊。人都要饿死了，还要死物做什么？明天我就叫伢子来拉货。嬷嬷，母亲这胃口是越来越大了，若是再待在府里，这院子迟早被她搬空。姑娘，那咱们怎么办？总不能真让她变卖老夫人的遗物。她想卖，也得找得到人才行。去准备车马，就说我忧心祖母，心神不宁，要去城外的灵泉寺吃斋祈福3个月，今晚就走。老奴明白了，这就去安排。贺东满，我刚听门房说你要去寺里，你这是想躲着我？母亲，女儿是去为全家祈福，尤其是为哥哥祈求文昌星庇佑。放屁！你这就是个白眼狼，吃贺家的，住贺家的，现在让你拿点银子救急就玩失踪，你这种不孝女就该被雷劈！夫人请慎言，姑娘手里的丝裤是老夫人亲口许下的，那是姑娘的嫁妆。少爷想当官，正道是寒窗苦读，哪有盯着妹妹嫁妆去行贿的道理？这事儿若是传到言官耳朵里，大少爷这辈子也别想入仕了。你一个老奴才，竟敢教训我！老奴不敢，老奴只是提醒夫人，若闹僵了，惊动了官家查账，这国公府的体面怕是保不住。行，你们主仆一心，合伙欺负我。贺东满，你有种一辈子躲在山上，别回来！嬷嬷，还是你厉害。姑娘，马车在后门候着了，咱们走吧。何人胆敢拦贺府的马车？郡王既然有家人相伴，自当纵马游乐，何必拦我去往山寺祈福？祈福？本王看你是想躲本王吧？姐姐莫要见怪，柔雪虽身在醉仙楼，却早听闻姐姐贤淑，特来向姐姐请教一二。柔雪说想见见未来的姐姐，本王疼她，便带她来看看。赵姑娘确实好本事，这还没进门，就已经替王爷操心起后宅之事了。你瞧瞧，姐姐这便是生气了。柔雪不过是想给王爷分忧，哪像姐姐只会拒人于千里之外。贺东满，看在你们贺家的份上，本王给你留几分颜面。可你若总是这副死鱼脸，别怪本王等成婚后，直接把柔雪抬成侧妃，让你这王妃当个摆设。王爷当众折辱未来的王妃，不仅是打贺家的脸，更是打皇室的脸。王爷若是惊动了官家，说郡王在官道调戏民女，羞辱官眷，不知皇上会如何赏治。王爷，姐姐方才那话，倒像是柔雪求着要进国公府似的。谁不知道天下英雄，属王爷最知冷知热。赵姑娘怕是记错了，你这辈子能进的地方，除了醉仙楼的红帐子，大概也只有郡王府的后偏门。国公府乃百年门第，清流之家，即便我这落魄嫡女再不争气，也轮不到一个卖笑的在这大放厥词。您听听，他骂我是卖笑的。贺东满，你装什么清高？你祖母留下的那些脏钱，真当你比柔雪干净多少？瞧见没？这是柔雪亲手给本王绣的，里面装着我俩的青丝。成婚那天，本王也要带着这香囊进洞房，而你给本王绣的那个，本王早就扔进臭水沟里喂狗了。王爷对柔雪的一片真心，柔雪这辈子都报答不完呢。不像某些人，占着位子却像个木头。你笑什么？这种粗鄙劣质的玩意儿，也就王爷当个宝贝随身带着。既然两位情比金坚，不如趁着今日春光大好，就在这官道上缠绵几番，想必路过的商贾百姓定会传遍京城大街小巷。贺东满，你找死！王爷，这一剑刺下去，你是得了痛快，可你那郡王府的爵位，怕是也要跟着我这一条命陪葬了。你敢吗？王爷好剑法，这木头渣子碎得真利落，衬得姐姐这马车也寒碜了不少呢。东满，方才本王不过是见你车上有污秽，替你清理一番，你莫要当真。只要你往后在王府里安分守己，像只猫儿一样顺着本王，这荣华富贵自然少不了。若是再敢像刚才那般顶撞，下次碎的可就不是这烂木头了。
江爷爷，我记得祖母以前提过，这辆远行的车架是特地找名匠打制的。贺东满，你又要耍什么花样？江爷爷，有人挡了我的道，撞过去。你敢！江爷爷，赶路要紧。好嘞，姑娘坐稳了。这一撞断的是你们的傲气，也是我贺东满最后的隐忍。贺东满，你这个疯女人！回长公主，贺家嫡女贺东满带到。臣女贺东满见过长公主。贺东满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这大庆朝的官道，莫非成了你贺家的跑马场？竟敢当众驾车冲撞郡王，眼里还有没有王法？有没有皇室？姑母，您瞧瞧柔雪，被她吓得魂儿都没了。这女子心肠歹毒，分明是要取侄儿性命啊！长公主殿下，柔雪贱命一条不打紧，可王爷万金之躯。长公主明鉴，臣女驾车离京，本是为了替祖母祈福。行至官道，是郡王爷先策马横路，持剑相向。好一个惊了马，好一个避让不及，好一张例子！事到如今还敢狡辩，蓉儿即便有错，那也是你未来的夫君，未过门便敢谋害亲夫。本宫今日若不治你，传出去，岂非让天下人笑话皇室无威？长公主口口声声未来夫君，可臣女瞧见的却是郡王爷在大庭广众之下与一风尘女子拉扯纠缠。既然长公主觉得臣女德行有亏，不配入郡王府的门，那这婚约不如今日便当面退了吧。你说什么？你要退婚？贺东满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皇室婚约岂是你说退就退的？与其入府受辱，不如一别两宽。既然两相生厌，这婚退了对大家都好。快快，把这熏笼搁在避风口，锦榻挪到向阳的那面窗下。姑娘身子娇贵，今日在长公主府定是受了寒气，万万马虎不得。嬷嬷，您这是要把我的屋子重新抄检一遍，还是打算让我在这院里开府治事？哎呦，我的好姑娘，您可算回来了。在龙潭虎穴走一遭，老奴这心都要从嗓子眼蹦出来了。快进屋歇着。嬷嬷，这是要把膳房搬过来？姑娘折腾一天了，得好好补补。这些都是老奴盯着他们现做的，用的都是最鲜活的料子。嬷嬷，我瞧着这席面的规格，倒不像是给我这个受惊的孙女吃的，倒像是给祖父办寿宴用的。往日里大厨房送来的青菜豆腐，跟这八珍鸡相比，怕是得委屈的哭出声来。前段时间老奴不在，由着那些势利的小皮子作践小姐。如今老奴回来了，看谁敢在姑娘的吃花上动歪心思。那长公主府咱们都能横着出来，这家里自然要吃的比王妃还风光。嬷嬷说的对，既然这京城的天要变了，我也不能总是吃那清汤寡水。不过嬷嬷，您这般招摇，怕是隔壁院里的那位今晚要气得睡不着觉了。东满见过祖父，见过父亲、母亲。逆女，你还有脸回来？你知不知道你今日闯了多大的祸？长公主进宫状告老夫治家不严，我这把老骨头在御书房的地砖上跪了整整3个时辰。东满，为父这1整年的考功都毁了，圣人口译直接免了为父的差事，让为父在家闭门思过，这都是拜你所赐啊！大小姐，平日常见你稳重，怎得今日如此糊涂？那可是当朝长公主，连国公爷都要礼让3分的人物，你竟敢当众退婚，驾车冲撞，这不是把咱们贺家往火坑里推吗？丧门星，当初你出生的时候，我就该把你溺死在尿盆里。你瞧瞧他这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，哪有一点悔改之意？他这是要咱们全家陪着他一起去死啊！就是，东满，你平时骄纵也就罢了，这回可是得罪了皇亲。依我看，就该把你绑了，送去长公主府任凭发落，免得连累了咱们贺家。祖父觉得我闯祸，是因为我没让郡王的车马踩死，没让长公主的奴才打死。你还敢还嘴？若我不争这口气，今日贺家丢的就是整个国公府的脊梁。
好一个国公府的脊梁！你如今连累全家，不仅不肯去长公主府登门跪谢，还敢在此大放厥词。老夫最后问你一次，那退婚的胡话，你收是不收？这公主府的罪，你领是不领？退婚之言，字字真心。这莫须有的罪名，东满死也不领。好，既然你这硬骨头老夫教不动，那便去你祖母面前，看看你这所谓的脊梁值几个钱。我看他见了母亲还敢不敢这么狂？哎呀，大小姐慢些，若是再摔坏了身子，可别又说是咱们这些长辈逼的。让开，老夫要带着孽障进去请罪。老国公请便，但这屋子除了大小姐，谁也别想踏进一步。还是你不过是沈如何身边的一条老狗，也敢拦老夫的路？这国公府上下还没有老夫去不得的地方。老国公慎言，老奴守的是老太君的规矩。大小姐如今是老太君钦定的家主接班人。哼，家主，老夫还没死呢。沈如何人呢？让他滚出来见我！沈如何，沈如何，你看看你养出的好孙女，你真打算躲在屋里一辈子不出来吗？国公爷，这屋里怎么没个守夜的丫鬟？人呢？沈如何人去哪儿了？国公爷，这香才灭没多久，可这院子里里外外连个鬼影都没见着啊！这刘峰凤钗还在，那对丫鬟的和田玉坠子也搁在这儿，像是刚摘下来没多久。逆女，你祖母呢？她是不是早就料到老夫要来寻她，带人躲到别庄去了？祖母说，这国公府的乌烟瘴气她闻够了。既然祖父非要带着全家人来请罪，那这空院子便留给你们慢慢跪个够吧。搜，给我仔细的搜！沈如何那个老妇人，绝不可能凭空消失。没有，也没有。哼！出来，沈如何，你给老夫滚出来！母亲平时最看重规矩，若非出了大事，绝不会半夜离府。难道是长公主府已经动手了？闭嘴！快找！若是老太君带着房下地基跑了，那国公府岂不是只剩个空架子了？是你把你祖母藏起来了，对不对？那老妇人最疼你，你们祖孙俩合起伙来，要毁了贺家。祖父，毁了贺家的不是祖母，而是你们的贪婪与懦弱。祖母为这个家操成了一辈子，到头来，您踹开她的房门，翻乱她的卧榻，甚至连她礼佛的清净都要践踏。逆女，你还敢教训老夫？老国公，老太君走前留了话，若您在这院子里撒野，那明日一早，京城的大街小巷就会传遍贺老国公为讨好权贵，不惜逼杀原配老妻。你们！祖父，别找了，这屋子里再也不会有沈如何这个人了。你胡说什么？她是贺家的当家主母，是老夫明媒正娶的夫人，她能去哪儿？她回去了，回到了那个原本就属于她的干净的世界。东满，休要咒你祖母！什么叫回去了？难道母亲她……祖父可还记得40年前，你那第一房妾室进门的那夜，祖母在窗前对你说过什么？40年前，贺振山，你若求这满园春色，我便全了你的心愿。但这贺家夫人的壳子我给你留着，我的心今日便走了。40年的夫妻情分，整整40年，老夫虽有侧室，却从未想过废除他的位子。他吃穿用度哪样不是最好？他凭什么舍得走？他怎么敢舍得走？情分，您所谓的情分，是让他给您的私生子收拾烂摊子，还是让他在这个吃人的宅子里，眼睁睁看着您为了前程，要把他的亲孙女送进火坑？祖母临走前托我带一句话给您：贺振山，这国公府的荣华富贵，他一分不要，
这贺家的肮脏罪孽，他一丝不沾。沈如何，你狠，你真狠呐！你就这么把老夫一个人丢在这烂摊子里了？滚！都给老夫滚开！这是祖母留给您的最后一封信，也是给这贺家最后的交代。此间再无牵挂，当归他走得这么干净，连个念想都不给老夫留吗？40年前，他说心走了，老夫以为只要人还在，只要这国公夫人的尊还在，他早晚会回心转意。老夫错了，老夫真的错了。沈如何，你这辈子都在这院子里困着，老夫原以为你是认命了，却没想到你竟是在等一个能让你彻底放手离开的机会。祖父，祖母走时说，她还了贺家40年的清明。如今这贺家的脏污与报应，请您独自消享。这一走，便是生生不复相见了吗？如何啊？东满，你祖母到底去了哪里？你快告诉父亲，父亲现在就去接她回来。接，大厦将倾，你们还是先想想明日长公主府的怒火该如何平息吧。东满，你老实告诉娘，你祖母那是真的走了，再也不回来了。母亲觉得我会拿这种事开玩笑。好，走得好啊！他占着那正院的位置几10年，总算舍得撒手了。他那些私房、铺子，还有当年沈家陪嫁的那些田产，你现在管着家。你祖母平日最疼你，肯定给你留了不少提子银子。你先拿个10万两出来给娘。10万两？母亲要这么多钱做什么？你大哥在吏部升迁，正缺一笔打点费，不能让人家看清了。还有你二哥相中了吏部尚书家的千金，那聘礼要是没个几万两撑场面，怎么把人娶进门？你祖母那些首饰可都是内造的精品，随便拿出一件都够普通人家吃一辈子。东满，你趁现在乱，赶紧把房契地契都收起来，别让其他人占了便宜。祖母还没入土，不对，祖母还没下落不明多久，母亲就已经开始算计她的骨髓了。娘这也是为了贺家的将来，你这孩子怎么用这种眼神看我？为了贺家，大哥的官职，二哥的婚事，哪一样不是吸着祖母的血垒起来的？10万两银子我有，但哪怕我拿去喂狗，也不会给你们这群没心肝的东西买半寸前程。快，大把手，夫人大出血了！止血伞，快去拿止血伞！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报仇？大伯母即便有错，也是这府里的主母。你小小年纪便敢弑长，贺家真是教出了好种。耀儿，我的好儿子，这府里只有你心疼娘。今日祖母离家，大伯母垂危，庶子行凶，这便是你们想要的没有规矩的自由吗？回国公爷、世子爷，夫人腹中的胎儿化成血水了，往后恐怕再难受孕。小小年纪心肠如此歹毒，今日我便替贺家清理门户，老子打死你这个丧门星！小小年纪心肠如此歹毒，今日我便替贺家清理门户，孽障！老子打死你这个丧门星！你消消气，大爷，你要打就打奴婢吧，耀儿他才5岁啊，他还是个什么都不懂的孩子，他能懂杀人害命吗？是夫人先动的手，奴婢方才瞧见夫人阴沉着脸，不知要对她做什么，耀儿是太害怕了，为了自保才推了一下。大爷，耀儿才是您的亲骨肉啊，夫人平日就容不下他，定是他想先害死耀儿，结果自己狡猾摔了下去。你说什么？是他先动的手？5岁确实是个好借口。既然母亲说他是为了自保，那为何方才众目睽睽之下，他站在这里口口声声说祖母走了就没人能护着伯母了？你少在这里挑拨离间，你就是见不得我们娘俩好。大伯父，
这一巴掌若是拆不醒您，那贺家断子绝孙也是报应。你说话！月儿说你方才在台阶上想对耀儿不利，这才失足摔下去的。你身为当家主母，竟恶毒到要对一个5岁的孩子下手吗？我为你操劳家事，为你10月怀胎，你竟然信那个贱人的话！府医，愣着干什么？救人！大爷，夫人这是气血攻心，脏腑受损啊！方才那一摔，胎相本就彻底乱了，如今这一口心头血呕出来，这孩子铁定是保不住了。不仅孩子没了，夫人若是挺不过今晚，怕是连命都要……怎么会？我只是问问，我没想让他死。爷，您别被他吓着了，他肯定是装……滚！你给老子滚出去！救他！用最好的药，人参灵芝，只要能救活他，国公府什么都有，快救他呀！东满，我错了，我这辈子活成了一个笑话。我为他操持家务，为他生儿育女，受了岳姨娘多少气都忍着。我以为只要我够贤惠，他心里总会有我的位置。可结果呢？他信那个毒妇的鬼话，信那个小畜生的谎言，他根本没有信。大伯母能看清这些，这孩子掉的也算有了价值。您之前百般忍让，不就是为了堂姐能有个好名声，在那婆家站稳脚跟吗？大伯母还不知道吧？今早传来的消息，堂姐夫已经被外派去了蜀地任职。蜀地？那地方山高水远，荒凉贫瘠。是，堂姐已经跟着一起去了。蜀地虽然艰苦，可天高皇帝远，在那儿没人知道国公府的乌云瘴气，也没人能拿家里的琐事去拿捏他。堂姐已经自由了，现在的贺家没有什么能锁住伯母你了。自由了，我的女儿自由了。东满，你说的对，既然没了牵挂，我也没必要再给这些畜生当牛做马。东满，若是成了，我便再也不回那个泥潭了。大伯母放心去，陛下最重恩义，更受不得旁人欺辱宗室女。云华叩见陛下，求陛下为云华做主。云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朕听闻贺老夫人刚走，你怎么也如此憔悴？陛下，贺家门风不正，宠妾灭妻。云华腹中已有5月的胎儿，竟被府中庶子生生推下台阶害命。可云华的张君却只听信妾室枕头风，指责云华心狠手辣。竟有此事！贺知远竟荒唐到这种地步！云华与贺知远情分已断，若再困于国公府，唯死而已。求陛下念在云华多年从未逾姐的份上，允准云华和离。谢主隆恩。陛下，云华还想替贺家嫡女贺东满进献重宝。你可知私藏此物是何罪名？你和离便罢了，为何要将这地图呈到朕的面前？东满说，此等宝物不该是贺家所有，唯有圣主方能压得住。好一个贺家，朕给他们荣华富贵，他们竟然在朕的眼皮子底下私藏铜矿，这是想造反，还是想断朕的大清命脉？皇上息怒，贺家此举确实胆大包天。去，传朕密令，派禁卫军封锁地图上的矿山区域，方圆10里，连只苍蝇都别放出去。朕倒要看看这国公府里到底是谁敢第一个去碰这烫手的山芋。姑娘，大伯母那边真的能成吗？万一皇上怪罪下来。自古帝王多疑，尤其是面对足以富可敌国的铜矿。父亲，你不是想要祖母的私库吗？那私库里最值钱的宝贝就是这带血的铜矿。戏台已经搭好了，只等你们这些唱戏的一个接一个的跳进坟墓里。圣旨到，贺知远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云华郡主多年贤淑，却遭贺氏知远宠妾灭妻，致宗庶血脉陨落，朕兹准其2人和离，钦此。
公公，您读错了吧？和离，他去求了和离。贺大爷，这可是万岁爷亲笔御批，还能有假？接旨吧。我不接。公公，云华定是闹脾气，他那身子还没好全，定是听了旁人的挑唆。夫妻多年，他为我生儿育女，操劳一辈子，怎么可能说绝就绝？我要见他，我要当面跟他解释。是啊，公公，夫人这事儿办得也太不顾脸面了，这样爷以后怎么在京城立足？立足？贺大爷，您还是先想想怎么把郡主的嫁妆一分不差的抬出去吧。我要见他，他现在肯定在郡主府哭，他心最软了，我去求他，他肯定会回来的。贺大爷，省省力气。郡主领了圣旨，半个时辰前就出了城门。出城？他去哪儿？郡主说了，京城这地界脏，他要去蜀地陪女儿过清静日子。那儿山高路远，归期难定。大伯父，这满屋子的清静，往后可全由您和月姨娘享用了。滚开！都滚开！我要去找父亲。父亲是国公，他是皇上的老臣，只要他肯进宫求情，圣旨一定能收回来的。云华走不远，一定走不远。如何？你瞧这花儿开得没以前好看了，你是不是在怪我？怪我没护好这个家？如何？你回来好不好？我再也不喝这苦酒了。父亲，你醒醒，你快醒醒啊！云华走了，他求了和离，他去蜀地了，他要把嫁妆全部搬走，这个家要散了呀！走了？是，走了。他心狠得紧，求了圣旨远走高飞。父亲，您快救救儿子，您进宫去求皇上啊！求皇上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求皇上能把死人求回来吗？走就走了吧，我的人也走了，如何早就走了？这院子空了，心也空了。父亲，您在说什么？现在是云华要和离。都走吧，报应都是报应。祖母，你看到了吗？曾经权倾朝野的贺家，如今只剩下这两个守着残梦等死的废人。大爷，不好了！月姨娘她……月儿怎么了？是不是被和离的事吓着了？大爷，月姨娘方才叫了几个身强力壮的家丁，说是要把府里的压箱底物件搬去当铺换药材，给您治头疼。可老奴瞧见他连小公子的衣物都打包好了。这个贱人，他敢卷款私逃！娘，我们为什么要走？父亲呢？别提你那个没用的爹。那婆娘把嫁妆全带走了，圣旨一下，这国公府就是个空壳子。再不走，等着被债主上门生吞活剥吗？动作快点！贱人，你往哪儿跑？老子为了你，气走了发妻，丢了爵位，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你竟然在这个时候背叛我！大爷饶命！妾身只是想保住耀儿的性命，这府里已经没钱了。没钱，那就拿你的命来填。东满，如今府里的情形你也瞧见了，大房和离，老太太也没了，这偌大的国公府不能就这么垮了。是啊，东满，你祖母生前最疼你，临走前的司库的钥匙和账册，想必都在你手里攥着吧？父亲、母亲，祖母的东西自然是留给贺家子孙的，东满只是暂代保管。你能明白就好。是啊，你大哥如今在翰林院步步为艰，正缺一笔银子去打点上风，只要你把东西交出来，将来你大哥飞黄腾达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可是，好孩子，你是个聪明的，这府里往后还不是你父兄说了算。你一个姑娘家，握着那些金银，不尽招人眼红，也护不住。听娘的话，全交给你父亲打理。东满并非想霸占祖母遗物，只是祖母临终前曾说，那是留给东满的天庄，
若全给了大哥，东满往后如何自处？糊涂！家国天下，家都没了，你要那天庄有何用？你是贺家的女儿，为贺家尽心是你的本分。东满啊，你父亲也是为了大局，只要你大哥官位稳了，什么样的好亲事寻不到？你可别为了这点私物寒了你父亲的心。既然父亲都这么说了，东满若再执意不肯，便是大不孝了。只是祖母的私库巨大，东西繁杂，东满需要3日时间清点入册，3日后定将钥匙双手奉上。好，不愧是我的亲女儿，为父就知道你懂事。那咱们就等你的好消息了，清点仔细些，可别漏了什么要紧的宝贝。想要祖母的东西，那也得看你们有没有那个命去花。父亲，请留步。刚才东满想了想，那私库的东西交出去可以，但东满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祖母的东西价值连城，足以供大哥打点一辈子。东满作为交换，要父亲当众立下字据，为东满准备80台嫁妆，且必须是实打实的官窑瓷器，蜀锦绸缎，还有京郊的2处良田。80台？你疯了！你一个庶出转嫡的丫头，哪来的脸要80台嫁妆？连大房那个嫡出的都没这么多，你这就是趁火打劫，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母亲慎言，若是没有这80台嫁妆的保证，祖母那私库的密细，东满便是带进棺材里，也绝不会交出来。东满，为父倒是小瞧了你的野心，你是怕东西交了，为父翻脸不认人，所以才要这字据傍身。你个小贱人，还敢威胁老娘！父亲明鉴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东满不过是想给自己求个后路。那可是80台呀，老爷，咱们哪有那么多？闭嘴！老太太那库房里的宝贝，随便拿出1-2件盆景就够这80台的花销了。好，为父答应你，回去就立字据，3日后你交钥匙，为父给你抬嫁妆。80台嫁妆，父亲，这其实是女儿给贺家准备的80台送丧礼呀。去，把这消息透给大伯听，就说父亲私吞了祖母所有的遗产，还要给女儿大办婚事。铜矿，竟然真的是铜矿！有了这个，莫说80台嫁妆，便是把这京城买下来都不在话下。姑娘，那边来消息了，老太太生前在登州秘密督造的那艘巨舰已经彻底完工了，半月前试航，遇上风浪，也稳如泰山，一切无恙。祖母筹谋了一辈子，就是为了给咱们留一条活路。是啊，老太太说，这京城虽繁华，却是吃人的泥潭。那船随时可以出发，只要姑娘您一声令下，咱们就能出海，去老太太说的那个世外桃源。还不到时候，贺家这些吸血鬼还没断气，我怎能一个人走？父亲已经等不及要去寻他的金山银山了。他以为那是通往长生天的阶梯，却不知那是通往断头台的路。姑娘，咱们的东西都收拾的差不多了，真的不带走府里的一针一线。那些东西都是贺家的脏钱，带上几身换洗衣物和祖母留下的丝印便够了，剩下的留给皇帝抄家吧。父亲，此去一别，愿您在皇帝的断头刀下，还能想起您那个乖巧听话的女儿。我要的，从来不是他们被抓的结果，是他们从满怀希望到彻底绝望的每一个瞬间。打起12分精神，今晚谁要是出了差池，提头来见。是。父亲，大伯，你们欠祖母的，欠我的，欠贺家所有被你们牺牲的女子的，明天就该连本带利的还了。这一场局，你们逃不掉。来了，这群贪心不足的饿死鬼，终究是赶着来投胎了。让他们闹，闹得越大，摔得越惨。二弟，你看
贺东满那死丫头果然跑了，这满山的财富终究还是我们贺家的。兄弟们，冲进去！占了矿洞，以后人人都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冲啊！奉旨守卫皇家禁地，何人胆敢擅闯？误会，统领大人，全是误会，这是我贺家的私矿，我是镇国公府二老爷贺远安啊！你胡说！贺远安！贺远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此矿早已由贺氏嫡贺东满献于圣上，如今乃是皇家私库，你私闯禁地，意图窃取皇家资产，罪同谋逆，拿下！贺东满，那个贱丫头，她竟敢算计我们！父亲，大伯，你们以为这铜矿是翻身的筹码，却不知从你们盯上它的第一秒起，这就已经是你们的坟墓。江爷爷，走吧。京城的大戏该收场了。姑娘，圣旨快下来了，咱们真要在这儿看着。这一刻，我等了太久，自然要亲眼看着他们从云端跌进烂泥里。听说了吗？贺家那2位爷带人闯了皇家矿区，这可是掉脑袋的死罪。何止啊！这贺家早就烂透了，宠妾灭妻，早就该有这报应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贺氏兄弟目无皇权，私闯皇家禁闭，治家无方，败坏朝纲。即日起，革除世袭国公爵位，贬为庶民，家产悉数充公，发配岭南，永世不得回京。贺东满，你这个逆女，我是你父亲，你竟然这么害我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他，你不得好死！父亲。你害祖母半生困于楼楼，吸我的血给你的儿子铺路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你欠我的，欠祖母的，这一纸圣旨，不过是利息罢了。三姑娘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快管管吧，府里全乱了。三姑娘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快管管吧，府里全乱了，大爷和二爷被发配了，下人全跑了，这国公府只剩个空架子了。乱了，这不是你们想要的吗？从祖父执意纳妾，你们一个个劝祖母要大度忍让的时候，就该想到贺家迟早会有今天。当官了，银子飞了，我的大官儿子。贺东满，你这个白眼狼，是你害了我们贺家。是你把父亲和大伯送进了地狱，我杀了你！啊的个！看看你们现在的样子，像不像个笑话？你们当初吸着祖母的血，踩着我的底线往上爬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自己会落得今天这个下场？祖父，你到死都不会明白，祖母要的从来不是你的荣华富贵，是你当初许诺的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你毁了她的一辈子。这瘫痪在床、众叛亲离的结局，是你应得的报应。三姑娘，求您了，救救贺家吧！只有您能救命了。您和郡王有婚约，只要您嫁入郡王府，长公主一定会向圣上求情，饶了贺家，把爵位还回来的。好妹妹，亲妹妹，以前是二哥不对，二哥给你赔罪了。你就看在一家人的情分上，应了这门婚事吧。只要你嫁过去，贺家就有救了。二哥以后给你当牛做马都行。婚约到了这个时候，你们还想着把我往火坑里推，用我的一辈子换你们苟延残喘的机会？三姑娘，那可是皇亲国戚，多少人求都求不来的福气啊！这福气给你，你要不要啊？平颜光王现在是什么光景，你们当真不知道？平颜王李荣榴莲花丛染了花柳病，早已不能人道，如今瘫在府里就是个废人。你们想把我推进去守活寡，安的什么黑心肠？平颜王李荣榴莲花丛染了花柳病，早已不能人道，如今瘫在府里就是个废人。
你们想把我推进去守活寡，安的什么黑心肠？祖父，你看，这就是你拼死维护的贺家，这就是你疼爱的子孙。为了活命，他们连最后一点脸面都不要了，连自己的亲骨肉都能往火坑里推。你用40年的时间毁了祖母一辈子，养出了这么一群蛀虫，你这辈子到底赢了什么？老国公，你醒醒啊！从此，我与贺家再无瓜葛。姑娘，这府里的肮杂事儿都看完了，咱们也该走了。登州那边船早就备好了，随时可以出发。再等等，等这场大戏彻底落幕，我要带着祖母的心愿，干干净净的离开。奉旨查抄镇国公府，贺氏谋逆之心昭然，家产私处充公，男丁流放3000里，女眷贬为罪奴。钦此。我不去流放，放开我！我是国公府二公子。别杀我！别杀我！贺姑娘，圣上有旨，您现况有功，这府中所有属于老夫人与您的私产悉数归还，任何人不得动分毫。劳烦公公了。这些东西我只带走祖母的遗物，其余的尽数捐给边关，充作军饷。贺姑娘深明大义，真乃巾帼英雄。姑娘，老夫人要是看到您替她报了仇，看到那些恶人都遭了报应，一定很欣慰。嬷嬷，祖母想要的从来不是报仇，是自由。她困在这宅院里40年，心里念的从来都是那片海，那个属于她的世界。马车已经备好，天亮就能出发去登州。老夫人的私产除了捐给边关的，其余都已装上了船。朱雀号一切准备就绪，只等姑娘登船。辛苦你了，江爷爷。祖母，你说女子当如青松般自立，如利剑般展露锋芒，我做到了。你没能走完的路，没能看到的海天盛景，我会替你去走，去看。天亮我们就出发，这京城，这国公府，再也没有什么值得我们留恋的。是。再见了京城，再见了贺家。从此往后，世间再无镇国公府贺东满，只有向海而生的贺东满。贺姑娘，朱雀号准备完毕，辛苦各位了。这船的每一颗钉子都是按老夫人图纸打造的，能抗8级飓风，日行千里。老夫人，您看到了吗？您心心念念的朱雀号造成了，姑娘要带着您的心愿去看海了。姑娘，航线已规划好，穿过这片海域就是老夫人说的黄金海岸。祖母，我查到了所有人的结局。祖父瘫痪在床，没多久就郁郁而终了。母亲疯癫后被发往教坊司，没多久就没了音讯。大哥痴傻，死在流放路上。二哥不堪受辱，坠崖而亡。贺家满门终究落了个树倒猢狲散的结局。所有的恩怨都到此为止了。从今天起，我的人生只为自己，只为自由。姑娘，风向正好，潮汐已至，随时可以起航。起锚，扬帆，起航！姑娘，海上风大，仔心着凉。嬷嬷，你看这海多大，天多宽啊！祖母，你看，我做到了。你没能亲眼所见的天天盛景，我替你看到了。你想要的平等与自由，我也替你，替我自己牢牢抓在手里了。我曾是深宅里的囚鸟，
如今已成沧海之上的孤鹰。前路纵有惊涛骇浪，我亦一往无前，因为我知道，我的征途是星辰大海，我的归宿是永远的自由。